大家好，我是蔡律师，我们在新为民律师事务所。我们这个视频的题目是：移民申请被拒或者被要求补充材料怎么办？大家知道呢，美国绿卡申请一般来说呢分成两步，第一步呢是关于资质的这个审理啊，是关键步骤，对吧？对于职业移民呢，这一步是 I-140，亲属移民呢是 I-130，那么对于投资移民呢，这一步是 I-526。还有，当然其他一些类型的移民申请。那么除此以外呢，下一步呢是一些这个背景调查啊，文书工作。比如说，对于在美国境内呢，这一步是 I-485；对于在美国境外办移民签证呢，那就是移民签证，比如说广州领事馆 （consular processing） 或者就是叫 immigrant visa process。那我们有的时候类比呢，就这第一步，像如果公司招人啊，是通过面谈等等确认这个人符合条件。第二步呢，是一个背景调查，犯罪记录啊，其他的这个违法的问题啊等等。那么移民申请呢，水涨船高，对吧？这个全世界可能想申请的人比较多，但是呢，美国移民的名额是有限制的，所以呢。看起来说，哎呀，绿卡排期每个月都变呀，啊，美国又换了总统啊，或者说有可能要有新的大选啊，会有什么变化？总体来说呢，其实也就两种，要么呢就是批准率比较高，看起来表面上皆大欢喜，但是因为批准的人数多，所以呢造成当时或者此后一段时间排期等待的时间比较长，这个呢一般是在经济好，或者是移民政策比较宽松的时候。也有的时候呢，批准的人数少，或者说批准率低，但是呢，等待的时间可能会比较短。比如前几年在疫情高峰的时候，这个办绿卡申请或者得到批准的，尤其是雇主支持的 perm 可能就少一些。但是呢，相应的批准的后来呢，等待的时间，比如说，前一段说看到绿卡排期前进啦。那这个有一些人因为各种原因啊，不想办这个美国绿卡，可能主要是担心失败啊，担心说我要是申请了，不能得到批准，听说很难，会怎么办，对吧？也有一些人呢，可能另一个极端啊，过于掉以轻心，觉得说这个事情顺理成章的啊，觉得说有这个 entitlement，觉得说那别人的绿卡批准了，为什么不批准我的？啊，那走线的人都能够来美国，美国为什么不给我这样的拿合法签证的人绿卡？那这个绿卡申请呢，当然大家都希望直接就批准，但是呢，也有一些人是第二次、第三次提交申请。我们在这里呢，举一个有名的例子啊，办签证的，Zoom 的创始人叫袁征，他是山东矿业学院毕业的，在90年代的中期，据说当时呢办美国的学生签证。办了7次还是8次都没有批准，一直到最后经过坚持才批准的。他到美国以后呢，据报道吧，说是这个从第一年就开始上学的同时就开始工作，后来呢去了应该是 Cisco 这样的大公司做这个通讯的工作，可能是 Webex 啊，后来又自己创立了 Zoom 啊，那现在是。billionaire 啊，是这个相当成功的，对吧？那这是一个极端的例子。我们看到他办美国签证失败了这么多次，那并没有放弃。那要不说我放弃了，我改在山东矿业学院搞一个体制内的工作吧，是吧？那就不会有这个 Zoom 了啊。那对于一般人来说呢，一般不用办这么多次。那绿卡申请呢，有的一些申请人是第二次甚至第三次提交得到批准。如果是我们律所的 EBY、NIW 这样的客户，这种呢，我们都承诺这个绝大多数人可以直接批准。如果万一申请没有批准，我们可以为他重新准备和提交，不另外收律师费然后一直到申请批准为止。那如果是其他类型的，比如说像亲属移民或者说这个后面的 I-485 步骤等等。这样的呢，也有的时候被要求补充材料，或者甚至申请被拒。那这种情况呢，过去一两年看起来在增加，因为就业等等因素方面的压力也有的人办的这个假结婚，然后呢，也有挂靠啊等等原因，也有一些人有签证身份方面的 gap 或者其他的复杂的背景问题等等有的人就因为文书不全。然后呢，那现在移民局加强了审核的力度，所以呢，有一些人被要求要补充材料，也有一些人申请被拒。
那如果是 I-485 申请被拒，那这个申请的 basis，比如说 I-140 或者 I-130，如果是此前批准了，仍然有效。那么并不是说被拒了就没有机会了，对吧？移民局不会说因为看你不顺眼，所以拒绝申请，他要告诉你具体的理由啊。那么相应的呢，针对这样的理由来重新组织材料啊，那提交上原来缺失的内容，提供更多的有力的证据，或者办理 I-601 豁免，像这样呢，就可以取得新的，比如说 I-485 或者移民签证的批准。我们律所有一些其他的客户是这样的，有的人呢一开始可能掉以轻心啊，或者说被误导啊，或者有错误的思维定势，他对他过去的工作历史啊、组织成员身份啊，或者说这个挂靠的历史啊等等啊，那么陈述方面有一些问题啊，这一点呢，我们一直都是建议申请人需要根据实际情况来说明啊，那你可以强调对自己有利的地方。啊，可以有这个陈述解释，但是呢，如果被移民局认为你故意隐瞒事实啊，提供错误信息，那可能会造成更严重的结果。总体来说吧，如果说现在移民局呢，我们看到在 I-140、I-485 以及移民签证等等方面，比以前呢，加强了审核力度，有一些申请因为申请人数比较多啊，所以呢，被要求补充材料。啊，或者说申请被拒情况也更多，那么申请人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分析被要求补充材料或者被拒的原因，然后重新提交申请。像前面讲到，我们律所也有若干客户是在重新提交以后取得绿卡批准的。好，我们这个视频讲的是，绿卡和签证申请如果被拒或者被要求补充材料怎么办？有更多的问题可以联系我们，谢谢。